通常这个特调只有在铁花村才可以感受到。今天，哦，这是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。
掌声鼓励，谢谢田花村的乐手们，真是太好听了，给他们一个掌声加尖叫哇哦，这样就对了，也谢谢呢现场所有的朋友们，在今天晚上呢，在我们秀泰广场这边呢，一起度过了这个非常愉快的一个小时。今天晚上为大家准备的音乐，大家喜不喜欢？非常喜欢，对不对？那真的一个小时真的还不够，我自己都觉得好想再继续听下去。但是不要担心，明天晚上在同一个时间，在同一个场合，有非常也是非常厉害、非常好听的乐团。大家知道叫什么乐团吗？原味酝酿，没有错，也是台东在地的乐团。那今天呢是七点，明天呢再更早一点，大家呢吃饱饭呢就要赶快过来了。明天六点半，六点三十分，六点半就要开始了。所以呢，我们明天晚上六点半见。再一次谢谢我们今天现场的所有朋友们，给你们自己一个掌声鼓励好不好？也谢谢台东县政府为我们准备许多惊喜的夜晚，感谢各位。那我们今天晚上的晚会就到这里。告一段落，明天见，拜拜，明天见，祝大家有一个愉快美好的夜晚，我是习武，很高兴在这里见到大家，拜拜。